修的话大概需要将近2600块钱。来处理一个阳台漏水的问题。一出电梯，客户就在等我了。直接进吗？他直接进好。漏多久了？这个我应该时间，因为我去年租给人家了，他那个租户一直没说，一直没讲，就是这边在这边，租户没说。你们是对角户型是吧？对面没问题，对面家里是干净的，对面家里是清的。墙里面有水窝。漏水的原因无非3种：自来水管漏水、防水有问题，3就是下水管有问题。咱直接先上打压泵打压测试自来水管有没有问题。注意看气管里边的水柱动都不动，说明自来水管是没有问题的。对，就像检查管道漏一样。听漏仪拿出来，到处听一听，该走的程序还要走一遍的，不然客户会以为你不专业。检测下来水管没有问题，那么现在开始进入报价环节。我们是这样子的，你说。检测结果是要收费的。你说。检测结果的话，你要告诉你们，你如果说不修，比如说我告诉你检测结果了，你要付240。然后呢？然后如果说你要修的话，那我们就说个总价，修的话大概需要将近2600块钱。2600块钱，但关键是你要修多久？对，修没多久。有多久？正常的话是2次，1天不到2次。就是你确定能修好？能修好。我跟你说什么原因？什么原因？你说。下水管的原因。下水管道的原因。对，你这个是改过的，它这个主管道在这边，然后估计下水口原来老的应该是在这个地方，然后你们从这边拉过去的。这个下面有下水口。对，有。这个地方肯定有下水口。就是说你肯定可以修好。修好肯定能修好。2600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便宜点嘛，2600。你至于多少钱？我跟你讲，我说。哎，那这样子吧，我一步拉到底，2300块钱。2000块钱不行吗？2000块钱有点太，2000块钱太那个了，真的2000块钱我利润不大。我跟你说实在话，我有家长是水电工，我都不好意思，我就不想用这个人情。我跟你讲，说实在话，我跟你讲，我现在叫个家长过来，立马就给我弄好了。好，对不对？你但他不差2000块钱嘛，对不对？行吧，那这地漏，防水没做好，下面都是沙子。阳台墙皮反剪最大的问题就是这个地漏了。也就是说，阳台如果排水比较急的话，这个地漏是会反水的。地漏修复完成，打扫一下现场。原来的水龙头也坏了，咱给它换一个新的，不然这个钱挣的确实有点太容易了。好了，阳台反水修复完成，感谢您的观看。